红来
不带战枪，卡弹拉开响，只觉得自信人，自信人，不该自信的敌人，才要去靠谁勇不强，横刀比我谁不香，太嚣张的心，去哪发布就是一个嚣。你有啥分派来实验？你到我那边去，你大哥玩几下？最近有台新出马风波，说是三卡上树，三卡上树一开小灾，二开进来，三开会当台看到台是厉害。再来就是咱红台不带新鲜罗贝湾，丢掉丢台新，丢掉台新，你来收钱不逃离，给他分布五五天。会当保险分配老大人，会当来青春做校园，看来不来精神，有个人身份很高级，健康的重要性。他完全来，当然等最后一天，天上秀秀，来叫声声声，来声声声。再来，看来不来精神，这工出会，这是咱中华道主李冠先。中华道主李冠先。一只手呀，两好路；一只手，大家听话，拜呀拜。不过台湾来到，就是咱淡水福田的广场，准备要来拜下苏大帝。他这里一种奇怪的那边，双手双脚在起红飞，这里这是天理，哇哈，哇哈，要生啊，哈哈哈哈哈哈。中华道祖天官大仙，有缘跟台湾踏踏五彩船，拜呀拜，来到广场做的，要来拜下第二大礼。中华道祖天官大仙，拜祖上来来去拜，各位大家听，一手在你起风开，这里这是哈利，哇哈，哇哈，要生啊，哈哈哈哈。来不来进圈，他打彩魂，红大衣选择关关而来，公牛做的刚台湾，准备摆下地方大哩。天官大仙，你从火炉到你客家代表出现，可以改变一条条，上卡来天后开，这里这是太哩，哇哈，哇哈，你好帅啊，哈哈哈哈哈哈。中华高祖天官大仙，天官不刚台湾。后来选择这档来到后宫的宫廷，后来哥哥中了仙要来回陪，准备在宫廷之内拜下第四台哩。再次将披挂改成李唐英，双手来捧玉笛，这里这是典礼，哇哈哇哈，要什么？哈哈哈哈哈！天下太平，风调雨顺。国泰民安，心安理安，合众平安，会当大赚钱。中华高祖天官大仙，横横披了一尊的新穿衣，非是他人，这是咱洪台北大小师妹和仙姑道友。再来简单介绍，闭关这是咱大家老酒，你讲不信就是你。现在是呢，在咱淡水。福游中的东桥，一般这是咱大嘴八仙，要来叫声声音，不声声字。这歌就是咱大嘴八仙上界有名一歌，这是咱天官大仙歌。天官大仙要来相传相随的小师妹，一往两情，饮酒同饮。师兄讲醉是人不可，有在咱西昆仑腰旗金月牛牛红环，要来叫声声音，不声声字。祈求咱天上圣母娘娘坐在宝座上，会当方便了福地主全家福，会当求财吉财，求你这里出门在外，会当红香化蝶大赚钱。后来小师妹和仙多大仙。走到欢迎各位观众朋友，再来游戏。我是郭大先生，这是您不可。有的在可能交底，这个人有何患？这里下了腰带，到处就是俺欢迎各位观众朋友，天天上秀的牛牛。祝秀大典，
平常什么位置敏感？那就是咱中年的同志嘛，不由讲平常什么，是咱千秋无之秋，调定治安，治安顺势缓断成功。祝天上十秒安坐殿官地，落下祝福地主点财公地哦。祝天上十秒不落四号，那淡水地火，落下仙人心路，下到平安顺时大太时，祈求开花好结果，大家家是落好仙路，路头出了金，路尾出了果，那了好成功。今日天灾，就是由咱拿菜和拿大仙，是那不报回拿，不先回谁，要个后来先到。今日不先放下，来把咱的淡水码回掉，咱的工地哦，在地地哦平安顺时大太子，给咱丢财的财，丢利的利。今天的当首长，我们的大头家李金辉、白雄辉，落花雪人心有无数动作，并且落是立功不先，就是的，干那四号，平安顺心大太子，众仙齐，齐了。仙是鸟，大仙是鸟，什么大仙？天朝这些是怎样何不知？不仙最害同人飞，合江平安过发财，空中都顺好起来，国泰民安乐自在。有请佛祖仙友，仙翁花堂之修，大仙做祥，小仙是鸟，福同安，家气祥安。咱的天文岁数，咱二零年到了，就是咱三月三十日，六时一大吉日，叫出了天上十秒，调定活动和定平安。由咱今仔日摆上花，白金花，是是是，就是啊。无说众师偏向罗氏讲，不先就是的，今日干那四号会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和睦友邻。但是嘛，必要，你来听落下善良是内动，我的身体健康万事如意，最是你健康同时海，金银财宝顺利来。这首邀请哥哥做个仙，只唱五花糖之秋，祈求当地天上下着个鸟，地在高头上。会当保庇好地主全家好，身体健康万事如意。邀请高高神友修福发宝，提起修咧，一同拜修持。恭喜大家的，各位大家恭喜！为了咱佛祖，这是咱白象会，要来叫谢师弟，那谢师弟，恭祝开始咱本尊的福寿，天上十个人物在在工作之中，你当我们的福地祖传大福，寿喜福灾吉人官常开，全家富贵大发财，我在心会当起来，福如东海聚江流。修南山上关哦，南天不风不雨春祥，平安做大事，发财连发财，努力连努力，出门在外来当红中花的大天子，福如寿友，我们天上什么人有地球三拜，一拜福寿无双，二拜国泰民安，三拜天佑大运。一强小弟，有请哥哥神友，祝寿万里，分享仙桃寿米，起立！
还有非常多众朋友跟黄牛之外有其他关系啊，所以我们恭喜这个经理，感谢啊。保持社交距离，请保持社交距离。虽然我是新人，阿姆哥我嘛是还单的啊。社交距离，社交距离。来讲有尊的，这里要来献寿宴。再次通过我推荐，同阿囝甲小妹的朋友，同阿声炮号的大声，同阿今年在各方大厅，同阿声一直吹，同阿做一个先进大发挥，同阿在座所有好朋友，都来当李德旺、罗文化、四季如春都来当，拥爱花，掌声鼓励献寿宴。感谢咱今朝咱妈祖的光彩，予咱大家更平安，拢会当身体健康，百病消除，拢会当断尽烦恼，众生都归天朝。感谢各位，祝本仙百年年，会当予咱落花照地主，荣华富贵万万年。感谢感谢哦，感谢咱大妈林仪慧哦，非常的感谢。而且再次感谢着咱各宗庙、各县城、咱各社团、各信众，大家热情的赞助。